喂，你的东西掉了！这大哥东西掉了都不知道，我看看什么东西。哇，牛排！哎，袋子怎么烂了？今天这一餐丰盛啊，又不用买菜喽。小敏，你看，你有毛病啊！买那么多牛排不是买，是捡来的。啊？还有这么好的事啊？是真的，我没骗你。不管了，赶紧回去做好吃的。啊，小敏，这牛排怎么做？我今天给你安排个牛腩扣，你有毛病啊！牛腩怎么可以做扣？这你就别管了，等一下我做好，你只管吃就行了。我懒得理你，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。把它清洗干净。牛排去骨，牛腩冷水下锅，加入姜葱和大料，米酒增香去腥，盖上锅盖，大火煮上1小时。时间到，将牛腩捞出，给牛腩加上小孔，撒上食盐，涂抹均匀，起锅烧油。把牛腩下锅，盖上锅盖，小火炸上20分钟。炸至八面金黄，牛扣起锅，让它浸泡半个小时。空余时间准备一点灵魂蘸料。倒入秘制酱料中，搅拌均匀。牛扣改刀，淋上秘制酱料，牛扣下锅，盖上锅盖，大火蒸上1小时。时间到，扣要起锅。撒上葱花，开饭喽！来呀！这真叫成了牛腩扣啊！你还以为我忽悠你啊？哎呀，我先试一下味道怎么样。这味道怎么样？好吃不？我还是第一次吃到这么好吃的牛腩扣。是吧？那你就多吃点，以后还有的是机会。